如果当时做出不一样的选择，结局会怎样呢？关于过去，我什么都不记得。又是这个梦，告诉我，你是谁？找到我，你必须找到我，然后。这里和我一直梦到的地方很像，那个女孩也许就在这儿，她似乎和我的过去有关。不是凯，不是凯，你怎么了？是宿命，继承仪式上快去了，找到露娜小姐。露娜，是她吗？我也快被她吞噬了，你给我个痛快，少爷。好。环绕，点击二技能或三技能命中敌人，发射飞刃。今天开始，就由我来负责教二位剑。这里的人为何都变成了魔物的样子？光的宿命降临了。又输了，我的剑术始终不是哥哥的对手啊！不算不算。好，赢了，哥哥认输。命中时，使用闪避即可触发完美时间，并回复少量破晓值。完美时间内免疫所有伤害。将这宿命粉碎！在山洞中探险，就像我们现在一样。真怀念啊，那些时光。如果后来没有发生那些事，该多好。那些事？关于露娜的事，下次再和你说。我们穿过山洞，向城堡前进吧。这个山洞真适合探险。谢谢。you
莫汉回眸。地主，可以再多和我说说露娜的事吗？好吧，这次我讲给你听，露娜的童年曾经很快，可是后来哥哥一说，善意的谎言真的能守护重要的人。也许谎言也是一种保护。可是你好像有些 我没事的，继续往前走吧。欢迎来到归墟竞技台。嗯，来战！只被当不了英雄。唯有梦想和意志，是不灭的星火。欢迎来到曲江渡口。嗯，精准而潇洒。Yeah!
一剑。送我早还家。势如破竹，红玉一切，包括你。第三回合开始。百战难堪，还差得远。送你回故乡。击破了你的围剑，送我儿早还家。谁能接我一剑？送我儿早还家。我为你提示，比赛结束。在真正的剑客面前，你毫无招架之力。我需要充足的能量才能释放。闪开！闪开！有人攻击我，Legendary， 不能放弃。Ace， 星魂宝仓即将降临，三号队友正在前往孤搭商店，二号队友正在前往标记地点。魂宝仓已经刷新，我方的风暴龙魂正在降临，会对敌人造成大量伤害，但不会伤害我方小队。正在被攻击。
高院长。汇聚了充足的能量，等待释放。正在前往标记地点，正在前往标记地点，正在前往标记地点，星魂宝舱即将降临。那些女人。